们说没有看了、啊，没有，看这样。所以的话呢，我们第一呢，这个晚会的重大的意义在于它的这个公益性。第二呢，我们就讲呢，要能够为不管无论如何，我们也应该给这个公共事业或者慈善呢做一些事情。这是我们一路来的想法和心愿。这次呢，我们有这个机会来做这样一个事情，我们很高兴，也感到很荣幸。特别是这次这个 United 的会呢，跟我们这个
联系在一起，对吧？我们感到就是非常高兴能够为大多伦多做件事情，对吧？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更希望大家有一个非常愉快的晚上，因为今天春晚是非常的这个热烈，这个气势磅礴，另外呢就是非常有意义。谢谢大家。Together, working with our communities, we're building a better city for all of us. United we are, and united we all share the future of the city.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generosity, and thank you for the honor of being here tonight. Thank you for coming. Thank you. Okay, 咁接下落嚟咧，我係一個。Thank you. Thank you. Okay, thank you. We'll present a $3,000 check to United Way. Thank you.在这里很多谢唐伟珍捐出3000元给大多士的公益金的，谢谢。其实唐伟珍先生呢，他都不是只是只说想捐3000元给他的公益金，他是做事只是多多益善的。唐伟珍先生曾经也都说过，今次只要加拿大的出钱团婚晚会是举办得成功，而且盈利的话，盈利每一分钱都全部是会捐给公益金，是做善事的。我知道咧，唐偉珍先生咧就係今次我哋嘅春節晚會嘅最大嘅投資人嚟嘅喎，咁所以咧喺度亦都要好多謝佢對我哋大會嘅支持啊！如果冇佢嘅支持咧，我哋今晚嘅大會咧亦都好難係順利咁進行嘅，唔該曬。不是，我有一方去听到说你到来了，我就跟着你后面跑。我是说五星的奶我就跟着跑，就是这样的跑，对不对？就这样，对对对对对。